這上海市区怎麼也空了這麼多空鋪出来啊？黄埔福州路這邊哦，我其實很久都沒過來了，沒想到這邊一排80%都是空店，到底是怎麼了？是要拆迁嗎？看着也不像呀。这段時間過了就好了，這段時間過了就好了，是不是？對不對？人要向前看，對不對？你沒有吃的話，我可以去幫你買一點吃的。有愛心的人還是很多的啊。今年行情這麼差啊，這可是上海的宜山路哎，你看馬路上都沒有車呀。目前中國經濟下行，就業緊縮，生活成本攀升，使許多人的生活變得愈發艱難。人們越來越敢於表達對現實的不滿，壓抑已久的反抗情緒愈發難以抑制。近日，上海市民拍到一名女子在地鐵車廂內高喊"打倒共產黨"，引發了關注。12月22號，一位上海網友在抖音上傳視頻，畫面顯示，在地鐵7號線上，一名年長女子在車廂裡邊走邊喊"打倒司法，打倒共產黨"。隨後呢，似乎開始了傾訴自己的遭遇與委屈。視頻發布者透露，這名女子從車頭一直走到車尾，不斷訴說着自己的心酸。後來有2名警察上車試圖尋找她，但是沒有能找到，可能是提前下車了。發布者感嘆：難啊，真的難，又多一個被逼到崩潰的人。由於視頻中打倒共產黨的喊聲格外的清晰，這段短片迅速在網絡上走紅，許多大陸網友留言支持，說出了我們不敢說的人間清醒致敬。也有評論表示，車廂裡沒人反應，大概都是認同他說的。還有網友說呢，以後這種喊話只會是越來越多。作為中國最具活力的城市之一，上海一直被視為是經濟景氣的風向標。然而呢，最近街頭景象卻讓許多市民感到陌生。商場裡空鋪增多，原本熱鬧街區出現一排排招租的告示，小餐館、咖啡店、服裝店都撐不過幾個月就關門了。我通過這幾天我發現啊，上海大街上真的是人越來越少了。就是我今天去城隍廟，我發現他那裡真的人很少很少，比我2018年的時候人可多了。那裡買包子的排老長隊了，我發现上海可能經濟確實沒有以前那麼好了。我甚至都有點想念我的大重慶了，怎麼辦？42歲的老公2年內失業2次，我們會不會賣掉家裡唯一的油車？我們的車是去年新換的，連護牌一起花了30多萬。可如今出門遠的地方我們會計算油費，近處我們也會在意停車費。上海的停車費還是挺高的，基本上10人1小時。像上周末我帶女兒去醫院複查甲流，5公里的距離，在開車、騎電動車、打車之間，我還是無奈地選擇了騎電動車。上海最近降溫，溫度只有個位數，騎車凍得瑟瑟發抖。博主說，老公失業以後，他們的消費水平一降再降。她和老公都是農村長大的，一直希望能讓孩子過得好一點。以前偶爾開車帶孩子去郊區轉轉，如今這輛車卻成了家裡的奢侈品。有網友留言，車這東西你事業順的時候呢，是錦上添花，你養它不成問題，但是在事業逆境的時候，它就是一個累贅了，就算放着不開，花銷也很大，要麼賣了可以回血不少，但是呢還不能解決問題的話呢，還是回老家为好。上海本地家庭的经济压力比起2年前又大了1倍。本来以為不去上班以後心態上會輕鬆一點，結果發現經濟壓力更大了。主要還是怪自己2年前腦子一熱，把所有的積蓄拿出來去買了一個新房，等了2年多，前2天終於可以收房了。結果收房當天維修基金和物業費就交了1萬5，考慮到後面還有一大堆費用要交，整個人就焦慮的睡不着覺。而且那個新房的質量也很差，有機會可以給大家看一下。博主說自己之所以精神壓力這麼大，是因為從收房那天開始，各種費用就接連不斷的，當天就先交了1萬5的費用。之後呢，每個月的物業費要900多塊錢，1年下來差不多要1萬1，再過2個月呢，還得買車位，目前暫定價格在20多萬。等房子辦房產證時呢，還要再交大概是10萬塊左右的費用。裝修也是一筆大開銷，我和我老婆現在預算只有30萬，這樣算下來呢，未來3到5個月內已知要付出去的錢就得是60、70萬，經濟壓力真的是大得嚇人。今天是2025年12月5號，禮拜5啊，將近凌晨12點了啊。
今天是大晴天，也没刮风，也没下雨，天气很好。今天做了90单，1350塊錢，你敢相信嗎？這是大上海啊，一個100多平方的水果店啊，一年房租20個 W， 水電費3個 W。今年我還裝修了一下，你看都挺新的嘛，花了8個 W 啊。博主說，雜七雜八算下來呢，今年一共花了32萬。可有時一天下來，營業額卻只有1000多塊，他真的是難以接受。這可能是這一年裡面最冷清的一個平安夜和聖誕節了啊！我自己呢，反正是沒有什麼感覺的，也可能自己年齡太大了，不太愛過節了。但是沒想到，商家也都集體壓貨了，年輕人也都是不為所動了。昨天聖誕節又是周4，我兒子呢剛好學校呢是無作業日啊，我就想着一起出去逛一逛，對吧？吃點美食。去了家附近的一個大的商場，那景象也是讓我是大吃一驚啊，冷冷清清的，既沒有聖誕樹，也沒有聖誕老人，一點這個節日的氣氛都沒有。博主說，商場裡餐館的生意跟平時一樣，原本他還是擔心會一座難求。作為一個80後，他記得年輕過聖誕節的時候可熱鬧了，商家推出各種活動，年輕人成雙成對的往外跑，很熱鬧。可現在呢，一點節日氣氛都沒有。你們知道現在上海的錢有多難掙嗎？昨天下午2點鐘呢，我從相城路打車到周浦啊，一上車，出租車師傅就抱怨說，空車啊翻了個把小時了，終於拉到個人了。我有點詫異，我說師傅，現在打車的人都這麼少嗎？師傅說你是不知道啊，一天要跑10多個小時啊，才跑400多塊錢，除開台班費和油費啊，就掙個100-200塊錢，養家糊口都不夠。我說怎麼可能呢？聽那些跑滴滴的師傅說啊，他們一個月不是最少也有個7-8千嗎？他說哪個我跟你說的能跑7-8千了？時代早就過去了，現在每天啊就100-200塊錢。博主問師傅，既然開出租車這麼難，為什麼不換個行業呢？師傅苦笑着說，他幹了這麼多年，只會開車，根本沒有其他的技能，除了去當保安，還能幹什麼呢？可保安的工資比現在還低，偏偏他孩子正在上大學，需要花錢，他自己也不知道該怎麼辦。給大家分享一下上海現在真實的就業環境。就拿我自己來說吧，我是今年5月份被裁員的，到現在已經失業半年多了，我已經3個多月沒有面試了，毫不誇張的說，一個面試邀約都沒有。而且這個情況它是出現在我每一天都會高強度刷2到3個小時招聘軟件，以及我每一天都會保持5到6份投遞簡歷的情況之下。就是你投小公司人也不看，你投大公司人也不理你，你投錢多的也是這樣，你投錢少的人也不回復，就是你根本就不知道這個到底是僵屍崗位還是說什麼情況。博主說，現在就業市場冷清到肉眼可見，你隨便刷一個招聘軟體就會發現崗位非常的少，而且競爭激烈到離譜。他想，既然全職這麼難找，那不如試試兼職吧。他4年前做過帶貨主播，當時最低時薪到200塊，再低根本就沒人願意幹了。可現在行情跌成什麼樣子了？各個通告群裡發布的招聘價位普遍只有80到100塊，甚至還50到80塊的。他忍不住去問品牌方，你們開這種價真的會有人來嗎？品牌方卻說，我們一點都不缺人，現在在通告群裡隨便發一條就30個人來應聘的。他聽完都驚呆了。我萬萬沒想到在上海也會有這種一個人都沒有活不下去的商場，而且還是號稱曾經亞洲最大的購物中心愛琴海，建築面積啊足有50萬方啊！為什麼一個開業連10年時間都不到，怎麼會人去樓空呢？今天咱們一起來逛一逛。商鋪出售又是關店的，曾经風靡一时的胡桃里也關了呀，成都涼拌菜也關了呀。這裡可以說呀是商業地獄啊，怎麼能把這麼好這麼大的一個商場運營成這樣呢？現在的商場啊，可以說真的是越來越多，同質化的情況啊也越来越嚴重。每個商業都需要自己清晰的定位，才能有自己的消費群體啊。為什麼在上海紅燒牛肉麵、重慶小麵、蘭州拉麵倒閉的越来越多呢？因為外地人少了，這些麵主要是針對外地年輕人的。現在上海外地年輕人變少了，服裝的實體店真的是沒有辦法開了。早上7點鐘啊跑過來撤店，然後現在是7點25分，已經差不多了。實體店呢真的是沒法開的啊，再也不開實體店了。這2個店基本上陸陸續續，上個月把藍翔店給關了，現在關第2個店，也是最後一個店。像我隔壁的西丁啊、太平鳥啊、李林啊，去年都紛紛閉店了。這個月和我一同閉店的還有 UR 和無印良品，
這種大的品牌都紛紛闭店了，你別說我們這種小舢板了啊。博主說，這些店關掉以後呢，新的品牌根本就招不進來，後來整層樓都被什麼教培、美容这些行業給占了。本来2樓是做服裝的，結果現在被弄得是亂七八糟的，也從側面說明了服裝實體店真的是越來越難做了。中午啊，我跟我一個朋友吃飯，他說他和他老婆打算回老家發展了。剛開始啊，可能就是我們2個在上海吃的最後一頓飯。我愣了一下啊，我說你和你老婆在這個上海都已經生活這麼多年了，你現在回老家還能習慣嗎？他說啊，他們家現在連吃頓火鍋都不敢吃啊，1個月7、8千塊錢的房貸壓得根本就喘不過來氣，工作效率不高，工資不漲還降，就這樣還擔驚受怕的，怕裁員。想賣房呢，那這房子天天降價，就算有人買啊，可能還要額外再給銀行補個幾百萬。博主說，網上天天有人喊老百姓惡意不消費，可事實根本就不是这樣，不是大家不想花錢，而是大多數人已經沒錢可花了。很多人背着房貸，每個月還完貸款，再扣掉家裡的日常開銷，基本上是1分錢都剩不下。這就是當下最真實的生活狀態。上海的人都去哪裡了？你們覺得上海的人少了沒有？商場裡沒人，街上沒人，到處都沒人。誰能分析一下人到底去哪兒了？難道回農村養老了，還是去國外定居了？這裡有一個非常失敗的一個實體投資的案例。這是哪裡？上海的黃金地帶，其中這裡就是豫園的一個門，其中一個門。過來旅遊的話，必來的一個地方。周邊的小店鋪生意還不錯，各種小商品。不知道是哪位投資的啊？有大半年了，就是在一條路的中間做了很多這種格子間，要往外出租。看裡面還有水斗呢。博主說，剛建成的時候呢，還有幾間租出去了，結果現在根本就沒人租。這一排排格子間數量還真不少，起碼有20多間。看起來當初投資也不小，但大半年過去了，現在竟然一間都租不出去，全都空着。他感嘆，這樣放着每天都在燒錢，也提醒網友投資真的要謹慎。在上海這個年頭，現在連大米都賣不出去了。在上海的一個最新數據統計，你們知道嗎？大米的銷量下降了30%。是30%，你們說現在上海這個生意也不好做，大家呢都降級消費，不吃菜不吃肉，是不是？我還能理解。你說飯總得要吃吧，人得活着吧，是不是？飯都不吃了嗎？這是為什麼啊？發上來給大家看看，這是上海浦頭區1公里的路程，幾年前一鋪難求的地方，現在這麼多人空了，出租出售，有些都空着1米多啊，有點嚇人啊！倒閉了，這才幾個月啊！我靠，這太尷尬了。我剛才就帶客戶看房子嘛。客戶說這一片怕是有一點太靠邊角了吧？我說沒事不偏，生活方便。旁邊有一個大超市，鑼鼓喧天，鞭炮齊鳴，正在招商，非常火熱。我開車就跑過來，一看，就我倆就是坐在車上看那個場景，就當時尷尬的什麼樣。博主說，他完全沒有想到這家超市竟然倒閉了，才開短短幾個月就關門了。讓他相當震驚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兒了，請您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，並且分享給您的朋友們。感謝您的支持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